各位同仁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今天这场英文研习比较特殊一点哈。有一天的时间，我们研习的主题大概大家看电子布告，大概有看到，大概包括两个部分，一个是我们外宾的接待，那另外一个就是国际。那我们都很清楚哈，这个全球化的时代。资金、人才、资讯跟这个技术，在全世界之间，这个很快速的移动。不论是政府或者是说我们企业的经营生存，都必须具有这个国际观，因为在这个时代里面，没有人任何人可以置外于国际情势的变化。那国际观的部分，大概也有一个学者，他认为说，包括我们要广博的国际知识。另外一个的话有国际的专业训练，那第三个就是国际语言。那目前来讲，国际的重要的共同的语言，当然还是强势的美国英语吧。那所以配合今年我们在九月份，大家都很清楚的会办理世界最美丽台湾年会嘉年华一系列的活动，大概九月。下旬以后就开始，到了十月中旬左右，有一系列的活动。所以可能有一些同仁他有机会去接待外宾，或者是说参与相关的工作。那我们刚好利用这样的机会来办今天这样的研习哈。其实英语能力我看今天来的，就是比较对象比较不一样，都比较年轻，大概程度很高。所以有点年纪或英语不好，这边应该都会谦让给各位哈。那这也解释说，我看过的资料，大概一直以来哈，国人包括大学生的国际观都不好。其实公务人员也一样哈，关心的可能就是自己身边的事嘛，比较甚至媒体也一样，报道比较多，比较多都是国内的一些新闻。国际的新闻表示很少，所以我们工人这个部分是必须加强。那今天我们非常高兴能够请到我们蓝博士，这个蓝博士来当我们担任这堂课的讲师啊，来大家。他是高师大的。英文的博士哈，那曾经我刚刚跟他聊了一下，从小就出国到美国去当，应该算是小留学生吧？不是啊，移民过去的哈。那大学是在美国伯克莱大学读的，那后来回到国内读的高师大的硕士跟博士，所以英文当然是非常道地的哈。他目前是在我们。伯克大担任这个应用外语系以及语言中心的助理教授，也其实先后一直有在高雄的各个大学里面兼课，所以教学的经验跟实务的经验就非常丰富。那我相信今天刚刚跟他聊了一下，今天虽然时间有点长，大概6个钟头，我们一般都是办3个钟头。但是我们也很清楚，说语言可能不是能够一蹴而就，必须靠自己的苦练。我相信今天6个钟头在王博士的带领之下，应该能够获得非常愉快。所以在这里非常感谢我们南老师的协助，那也预祝大家今天学习愉快。我们用热烈掌声欢迎南老师。